好，那么这一节呢，我们来讲解进入到 IK 的这种无缝切换。那么当前的骨骼呢是被 FK 所影响的，下面呢我们需要对于当前的这个骨骼呢切换到 IK 啊。那么它的一个原理，首先我们来分析一下啊。如果要切换成 IK 的话呢，以当前骨骼的位置，我们需要把 IK 的控制器先跟我们的骨骼进行匹配，也就是说，先要把 IK 控制器跟当前骨骼的末端骨骼的位置进行匹配。好，那么然后我们还需要去调整 IK 的这个极向量的位置，让它跟原始骨骼的这个位置呢进行对齐。但是现在我们没有任何的依据来对齐它啊，所以说我需要一开始的时候呢，先来把默认情况下它的这个极向量的位置做一个依据，然后只需要把这两个控制器进行位置的匹配，是不是就切换成了IK 的一个位置？然后我们再把 IK 的开关切换回来，也就是成为了 IK 的这种无缝的这种切换。好，那么原理知道了，我们现在来进行具体的操作。那么首先呢，先把当前的这几节控制器的属性给归零，把 FK 的控制器的属性归零。IK 的呢，我们先把它隐藏起来。对于这个蒙皮骨骼，把它锁定起来，方便我们观察。好，首先我需要先创建一个默认情况下它的FK 的这个极向量的这个位置然后后面我才好对应。那么直接呢对于 IK 的这个极向量的组默认情况下它的位置极向量的位置，默认情况下的位置对这个组进行一个复制 ，Ctrl+D 复制，并且把它拿出来，及时的修改名称为 FK， 因为我要做一个 FK 的参照原始的这个 IK 呢，把它进行一个隐藏。那这个新的创建出来的东西呢，把它进行一个命名，查找并且替换，把 IK 修改为 FK， 并且及时的命名。这个目的是为了定位用的我们把 FK 的这个组呢，直接称为 FK 骨骼根部骨骼的子物体，这样 FK 在动的时候呢，就会它的原始的这个位置就确定了那么把这个颜色也改一下，方便进行一个观察。修改名称修改这个颜色为一个黄色。好，那么首先把这些事先要做的工作先做好那假如说现在当前的 FK 的位置是这个那么我们现在要切换为 IK， 这是 IK 现在我们要切换成 IK， 两个需要做的步骤，首先把控制器的中心点切换到 FK 的这节末端骨节上，然后再次的把这个 FK locator 跟IK locator 跟 FK 的 locator 的位置对位，就两步所以说我们现在首先需要找到 FK 末端骨骼的当前的一个位置信息通过 mail 脚本来去找到它的位置信息。打开脚本编辑器我们把之前的做的这个呢清空。好，首先来查询 FK 末端骨骼的一个位置，使用一个查询的脚本 xform 查询的脚本。那么当前呢，凡是查询呢，我们加一些注释加一些这个命令符，-q 是查询的意思查询什么呢？查询它的一个关于世界坐标的一个位移属性
那么就是杠 ws 啊，是世界坐标的信息，它的位移属性杠 t translate 啊，也就是查询当前这一节骨骼它的名称 fk joint 3，看到，你就查询当前这节骨骼的世界坐标的一个位移信息，看一下我们执行，那分别对应是 x y z 啊，它不是一个单个的一个数值了，而是一个数组，所以说呢，我们需要把这个定义为一个数组啊，然后再去把这个 IK 的控制器的位移属性啊，再去跟它这个数组进行统一啊，这样的原理。好，那么我们把这个末端骨骼的这个位移属性呢，把它建立一个数组型的浮点变量。同样的操作啊，一个浮点型的变量，只不过说这是一个数组型的变量。同样的方式还是命名变量名称，起一个名称 fk 的一个末端骨骼 joint 3的这样的一个变量。那么对于数组变量呢，我们一定要以一个方括号进行命名。对于数组变量，注意一定要有一个方括号进行命名，然后让它等于当前我们获得的这样的一个数组。同样呢，我们还是要用反撇号把这段 mail 呢进行一个框选执行，看到，也就是说我把当前末端骨骼的位置信息添加到一个浮点型的数组变量当中。好，咱们来去调用进行赋值的操作。首先我们加一个脚注这是对 fk 的末端骨骼进行变量的创建一个浮点型的数组变量浮点型的数组变量，然后把这个数组的变量的值赋予给谁？赋予给当前控制器就可以了所以说把它进行赋值操作 xform 还是用这个 xform 这样的一个参数杠 ws 杠 t， 也就是说告诉它的这个世界坐标的位移信息，当前数组的名称，把数组名称这个复制下来让它等于直接让它数组名称现在是一个整体的分别是 x y z， 对应的是它的0 1 2，就是说当前的这个数组的一个信息分别对应。那么这个为什么不是1 2 3呢？是因为阿拉伯数字开始计数的时候，0是开始的那个数字，所以说分别把当前的这个 x y z 的信息这三个数值分别是0 1 2，那对应就是它的一个 x y z 的属性，然后把它去赋给谁就是赋给这个当前的一个 ik 的控制器这句意思分号结尾，就是把当前的这个数组变量的一个信息去赋给 ik 的控制器那么执行观察一下，看到首先这一步完成了也就是说把 ik 的位置呢进行了对位，那么下一步是不是一样的操作呀？找到当前的 locator 的这个它的位置信息，并且把位置信息赋给谁？赋给 ik 的一个就可以了好，那么
方便一点。直接呢也是创建一个，把这一行进行复制，角注也是不可少的啊。对于 fk 的 locator 的它的一个位置信息，创建一个浮点型的数组变量。好，加进去，这个名称我们可以对它一个起名 fk locator 啊，这是我们建立的变量的名称，然后它的一个取值，这个名称注意要选对啊 ，fk locator 进行一个取值，然后把这个结果呢赋给 ik 的这个控制器，注意名称一定要选对啊。那么0、1、2分别对应的是 x、y 跟 z， 好，赋给谁呢？赋给 ik 的这个 locator 这样的控制器。先执行一下，看有没有错误。那么这样的话呢，就切换到了ik 的一个位置。那么接下来还要做的工作就是开关的一个设置，对吧？很简单了，把开关呢切换到 ik， 并且把这段脚本拿下来 ，Ctrl C， 开关切换到 ik， 并且呢，最终呢把 fk 的这个组进行隐藏。把 fk 的这个组进行隐藏，并且把这段脚本拿过来。对 fk 的控制器进行隐藏。好，那这就是关于ik 的这样的一个脚本，把它选中，然后呢用鼠标中键拖上去，同样的方式，并且呢对它进行及时的命名的修改。Custom， 这是关于 fk 的，关于 ik 的一个快速的切换开关。好，那么我们完全都显示出来。这样呢，在谷歌操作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直接执行这个脚本，让它到底这个谷歌现在是由蓝色谷歌是由黄色的 fk 来控制呢，还是由这个 ik 来控制？可以看一下，把这些都进行一个显示啊，发现谷歌是由 ik 来控制还是由 fk 来控制那么当然我们需要对这个开关呢进行一个调整跟设置，对 mail 脚本进行一个正确的设置，但原理我们现在已经了解到了，就是说可以无缝的进行调整。现在当前的谷歌是由这个 ik 在控制，那么我们把它切换成这个fk 来控制，当然把名声改一下名声改一下，这是一个无缝的切换的技术。好，那么把它熟练下来。